家里门锁拔插费裂，千万别刷食用油，可以准备这瓶锁芯润滑剂，只需要将它喷在钥匙上或者钥匙孔上，开锁就会变得非常顺滑。它是超细的天然石墨成分，拥有良好的润滑性，像家里的柜子、抽屉都可以喷上，既防止生锈，还非常利索。外国人永远想不到，今天就再给朋友们介绍一下这款锁芯润滑粉。家里的锁芯用久了容易异响卡顿，现在有这款专门为锁芯异响卡顿发明的润滑粉，往钥匙上或者锁芯里喷一点，然后插进去旋转几次，非常的丝滑。不仅是门锁、荷叶轮滑，也可以用它来去除异响卡顿。今天我们是厂家直销，买到不好用包退，不花您1分钱，点击视频下方就可以购买啦。我给你们一个承诺，就是说你们在收到货之后，收到咱们的产品之后啊，你不满意的话，你打开用了，用光了，剩一个空瓶了，你说你要退，我都无理由给你退，可以吗？啊，我们做的是口碑，知道吧？家里门锁出现这种卡住的情况，大家可以用这个锁芯润滑剂，就这样往里面喷上一点，好，再把钥匙插进去，往里面旋转几次，它里面得非常丝滑。撩动白云蓝天蓝，望眼平川大步迈向前。